对了。
叩首礼，跪。叩首，再叩首，三叩首，起。叩首，六叩首，起，跪，叩首，再叩首，九叩首，起，跪，叩首，再叩首，满叩首。礼成，非常感谢，欢迎县长徐正会率领的县府团队为我们新山县里。非常感谢县长在百忙之中莅临现场来参与这个盛会，非常感谢。我想啊，在这里啊，我们第一个。花莲啊，准备好我们的这个福德正神，花莲最大的福德正神坐殿在我们的这个我们的江福顺主委哈那边的我们的这个关庙，那也中华民国福德正神的联合会，我们林宝祥林理事长带领全国的福德正神的所有的这个庙宇我们的土地公爷来到花莲去环岛绕境西湖台湾福尔摩沙宝地的平安，我想在这里要感谢。第二个，深深的感谢在09186.8级的石上大地震，从我们台东一直绕境，从我们的护理玉里一直上来，我相信这就是土地公的慈悲，在这个时间能来安定民心，能来安土安土地龙神，我想这是真的顺应到天时地利，好，所以我要再次感谢土地公的慈悲，还有林理事长的这个预程，才能让我们整个这个全国的绕境能够在东海岸能够成行，而且能够适时的给予花莲县和境平安，风调雨顺。那在这里我要再一次感谢。那另外对于我们的这个整个无论是金三角的绕境，我要谢谢魏家县市长，还有魏家燕议员以及我们的这个各民意代表，大家共同的参与，还有各公庙，还有我们的国民党团的书记长谢国荣谢议员，所以再一次感谢大家。花莲是一个好地方，不只是我们这个土地公爷爷的绕境来到花莲，更希望未来年年都能够大家互相的公庙的交流，都能够前来到花莲。我想这是一个很好的一个宗教带动观光的产业，也让宗教跟文化能够来结合，所以要再次谢谢林宝祥理事长，还有我们所有的这个，因为是谢常务理事嘛，还有我们从左营来的谢常务监事长，两位谢常务理事谢长务先，感谢大家，谢谢，感谢，谢谢。谢谢县长在百忙之中莅临会场参与这个盛会，再次感谢县长。谢谢县长，谢谢，谢谢县长，再次感谢，谢谢。来来来来来，大家留。